出门桥下安全，门灯闪烁时，请勿上下车。真有提早啊！
家。各位新进员们，进入警局之前，请先确认您的家人朋友已经到齐。尽量往里坐，搭建物品放在脚下，全体坐稳后，拉下安全压杠，出发。是伤疤，心里还不是爱，告诉自己从来不留遗憾，有遗憾，不顾一切往前闯，尽管前路很埋又怎样？没有不停陪谁笑着飞翔，没有不跌倒受伤的成长。我不放弃，我演出，是爱有一天结束出来，不害怕，我要接受所有的，我要尽力让它是不完美。时光让我们今夜共度，时光引领我们向前，而你就是那束光。无论何时，抓住你的光芒，相信它是你的